而这一起的车祸事故意外要带你来看到，在台九线271.1公里北上车道，77年次的卢姓驾驶开自小客货车由南往北方向行驶到事故地点时，不慎擦撞了路旁的电杆，造成车辆翻覆，所幸没有受伤。而玉里分局也呼吁，行车时应该要随时注意周遭的路况，以保障自己和其他用路人的安全。在台九线271.1公里北上车道，77年次的卢姓驾驶开自小客货车由南往北的方向行驶到事故地点时，不慎擦撞路旁的电杆，造成车辆翻覆，所幸没有受伤。玉里分局也呼吁，行车时应该要随时注意周遭的路况，以保障自己和其他用路人的安全。在台九线271.1公里处发生一起交通事故，一部自小客货车沿台九线南往北方向行驶，行到事故地点时，不慎擦撞到路外灯杆，造成车辆翻覆。警方接获报案后，立即前往疏导交通，并调拨车道，保持北上车流顺畅。而驾驶部分所幸没有受伤，并且有驾照，没有饮酒情事。警方也在这边呼吁，驾驶各种车辆应注意前方路况，保持自己以及他人的行车安全。由于撞击的力道相当大，发生巨大声响，车辆也翻覆了。附近居民也探头查看，车头也几乎全毁。原警事后对驾驶进行酒测，酒测值为零，将持续厘清事发原因。记者高双双、玉正采访报道。